这个流感太厉害了，我从胡志明回来就开始咳嗽，然后差不多咳了1个月了吧。我在海防咳了1个月了，快有了啊，好难受啊！天天咳，天天咳，很多的痰。我们小孩也是咳嗽，然后睡觉的时候有那个痰。前几天我们还带到医院去那个做个体检就是咳嗽，担心有肺炎嘛，就是检查没有肺炎，然后呢还比较好，喂了几天药，感觉好多了，小孩好多了，青鸾也咳嗽，我也咳嗽，哇，真的很难受哎。小孩也是6个多月了，第一次去医院啊，在这里那个国际医院里面，那天去大概用了150万越南盾左右吧，来回就400多块钱就看个感冒，很贵的了，我觉得很贵的了。现在你看，小孩也开始吃辅食了，时间很快的，一放他就吃辅食了，看嘛。哎呦，你好好吃嘛，你看你那个嘴巴嘛，哎呦，感冒难受，青鸾也感冒也咳嗽，大家都说为什么不回中国去过年？就是在海防这种地方啊，就是温度没有那么冷，都有那个甲流，现在弄得人很难受。所以我们这段时间你看也没有开直播，也没有怎么之类的，就是休息，每天都是休息。上回。还有一点的嘛，还有一点，吃完吧，儿子，钱买的。今天该加一点蔬菜了。现在感冒一次也很难受，也不容易的。天天喝的那个止咳糖浆，我都喝了1个月了，我真的喝的好难受啊。现在的身体好像也没有以前那么好了，还是什么？反正以前我们新冠病毒的那个时候，我们也咳嗽好了好久。那个时候就是咳嗽了差不多1个月，这次又是1个月了。我就感觉现在身体真的很不好嘞，很难受的。然后我们呢家里面都感冒啦，就交叉感染，大家都是你咳过来我咳过去，你咳过来我咳过去。新来给剪头，辅导作业，本来是让他哥哥辅导，他哥哥气着了不辅导了，让青鸾给他辅导。刚才挨了1次打得哇哇叫。我们还有几天也回胡志明了，哎，就难受。胡志明回去就好了。真的是一年四季总是夏天的地方待久了也不好，就不适应这种冷的温度了。现在年过完了，也没什么人了，村里面好像很多人也走了，像那些年轻人都出去上班去了，有一些留在家里上班的人还在啊。哎，我在越南过年的话也没有去哪里，就天天在家里面，什么地方都没有去，因为这边怎么讲呢？不知道去哪里，好像也没有什么好玩的。回胡志明就好了，回胡志明就可能习惯一点吧。这边身体太难受了，哎呀，没有状态，真的没有状态。就今天就是随便拍个视频记录生活。